讲话都从现在开始录制，讲话都是呈堂证供了，不要乱讲话了。你最近是不是？等一下，我现在，你最近是不是想要洗白啊？我发现你怎样？一直在 po 一些影片，然后都是不是业配的影片，对不对？我有发现啊，现在是开始录了吗？开始录了，你可以先解释一下。阿萨希，等一下啦，我这个 Discord 好，我最近是觉得有点烦了，我有点不想接那些垃圾项目了。我最近也开始都不回那些东西啦，因为觉得有点烦呐。哎呀，对啊，然后我今天只有上一支冰 X， 然后最近可能反正就开始弄那个 Rich 妈妈道的东西吧。就等一下又要叫招，我不想要在叫招前发生什么事啊。你说讲21到28呀，还多少？对吧？那7天你都不上片，还是叫为了上？不上片啊，完全都不上交给我小弟助理啊。他会上片吗？我不确定，我没办法控制他。他想上就上。不是你没有给他 case， 他怎么上？case 是自己接的，我们是2个独立的个体耶。所以没有相干哦。我们是2个，对啊。好了，正式开始。前面一段当前面彩蛋。Hello， 大家好，我是菊哥。Hello， 大家好，我是小矿工。我们到底不是我们到底改名了没啊？那个频道的。等一下，你可以给我几分钟吗？我这边有几个垃圾群组，不知道为什么一直在叫啊，我很困扰。反正没差啦，这个没有要停止。是这个狮子之心。我们那频道到底改名字了没啊？狮子之心是什么？你说罗志祥那个割得很惨那个对，直接进入主题。没有，为什么现在艺人发行的 NFT 都会大跌啊？这个狮子之心，听说本来要讲这个话题，你自己说不讲的。你说怕会得罪，你说会怕得罪其他社区，然后我们今天不聊这个没有啊，我今天不是小矿工本人，我戴眼镜，这不是。我本来跟你说我们要聊这个，结果你这个超熟辣，你说你不敢聊，你说怕等一下。那现在直接进入正题，我很善变的，就是这个狮子之心啊，它原本卖0.3的那个地板价，听说没卖完，然后很多个被官方收购回去，然后有买好多张的粉丝跟我说，他在里面被踢掉了。为什么？所以不知道不清楚就踢掉，他们可能会过滤一些有点情绪的人。可是不管你有没有买，他有买 NFT 对啊，他有买 NFT， 然后还把它踢掉。对啊，那这是可能他们的 NOD 的问题嘛？不管，然后他们是说什么，只要你跌破0.1 ETH， 它就回收回来，0.3卖0.1回收回来。然后下面就很多人留言说：“爽赚！哇，真的很会割，哇，太厉害了！这个很会割，直接赚了0.2。”但是，等一下，但是，好，这个今天其实下午群组里面就有在讨论这件事情，他们讨论其实是 FOMO Dog 跟陈09这个状况。可是我觉得，你如果就个体来看的话，其实如果它的赋能并没有改变的时候，你怎么能称它为割？因为是你自己要挂0.1的。你当初你进场的想法不就很奇怪吗？你自己进场，你为什么要用0.3去 min？ 是因为你觉得这个项目有价值，你自己都没有就是 do your research， 你知道我意思吗？你干嘛要挂0.1？奇怪，你不会自己手拿着哦？他又还没有，就是比如说就是他跑路了，或是说什么当初承诺的赋能没有做到。这讲也是啊，这讲歌其实有点说不太过去啊。我觉得他们一开始期望的太高，对，就是对他们，我觉得重点还是在你自己投资者的问题啊。你当初为什么你要自己去买？是因为你觉得这件事情你可以用高价把它 flip 掉，对不对？可是社区如果他白皮书就已经写好，跟你说我就是有这些东西，我也是照着做，但是市场价格不是我能控制啊。你称它为割，就是对于项目方而言，我觉得是有点不公平的啦。我个人刚刚上厕所的时候就想到，我今天本来要问你说，因为你有去密那个 EuroCAD，他是说有一些是只有会员专属，他才进得去，所以我不知道它里面到底是现在是在干嘛的。说实在话，我很久没有去 EuroCAD 里面看了。
因为他当初的不能是什么？当初这个白单是陈零九直接给我的，然后我知道，对，我当初去要，他说没有了，抱歉哦，小矿工，sorry 咯，所以我本来也要自己的，你懂吗？我很喜欢那只猫谁不喜欢，对不对？但是我的意思是说，就我的角度来说，我绝对不可能当初8个以太币的时候把它 flip 掉，因为这等于是断了我跟他的人脉，这我已经讲过很多次了，我们不可能这样做。那所以我肯定会卖，对，不可能卖啊。那当初我肯定会卖，你肯定会卖，对啊，干你这个，我之后再买回来啊，不行吗？好，继续，不好意思。你现在问他里面的赋能是不是？老实说，我不太确定但我知道，其实现在好几个社区都面临这个困境，就是你要给阿法的资讯，但问题是你真的能够给到什么多阿法的资讯吗？我觉得很难我看目前为止真的抢的好像是说特卡可以分润它的1张而已啦，9%分润，它只有3张特卡啦，饮料，然后分润跟一个什么衣服吧，我忘记了。饮料分润，特卡很少，就3张啊，他也才333。因为我在猜，当时候去买的人应该是因为 FOMO Dog 当时对，那时候是一个高点，价格很不错哦，他做的很起来哦，看起来像是亚洲蓝筹哦。对啊，所以后面他过来跟他用一样模式，大家会有点期待说，哇，你要带我飞了吗？就是他辅助他的结果后面我觉得他是有点也是被 PTT 砸下来，不是有一个你说 FOMO Dog 吗？东西的，对啊，对，就是他有人发文，我知道我看到那一文，就是说他不够阿法，有些东西都很，就是其实就带货老师嘛。然后你发现他那时候他一直在带那个什么帕克的还有那个你知道我说什么？还有我觉得他也有点像忍者，他说他拿他的钱去买了其他东西，你懂吗？这套路好像一样哦。我买了 FOMO Dog， 然后他拿我的钱再去买其他 NFT。可是问题是，他当初白皮书给你的赋能就是阿法，他也没有说要给你分润啊，不像我们 Rich Mama 道是要直接给你分润，只要你在我们这个社区里面做一点事情，我们就会把我们社区的奖励分给你。FOMO Dog 他其实也是只是提供阿法资讯而已啊。就我所知是这样，然后一些社区的线下赋能。我们今天本来你不是说你不想聊这个，你不是说你不敢聊。你不敢聊社区赋能的东西。上个厕所以后，我就想说聊一下这个好了。我觉得就之前讲过很多次啊，我觉得这种社区赋能并不是大家都需要啊。然后阿法资讯，如果你是讲求阿法资讯的，我觉得就很危险了，就是跟代单老师一样啊。然后你如果是讲求社区赋能，代单是他先上车，然后才带你单。像09那个我也有去过，我不是有天我去过到线下嘛，然后我就因为我没有露脸嘛，也不是说就有点格格不入，因为我在那边好像没有看到太多币圈的朋友，炒币的或者是就是他那边真的是比较粉丝向一点点，我觉得啦。但我觉得这种东西，这样的我觉得要涨价很难我也没有很国际化啊。我觉得对啊，那我觉得这种东西你不能，所以我不会觉得说它这个价格有什么问题，因为只要粉丝买单就好了。就是我在里面我得到快乐，那你要用多少钱进去那是你家的事啊。就是因为有粉丝像你就要更多的跟粉丝互动像是那个这群人，我就看到那个什么木星还是很多人真的是直接去 Discord 跟他们，我觉得那 OK 好像每天都在互动，所以我觉得这没有什么问题啊。这个也不叫割韭菜啊，因为项目方他一开始赚到的钱，他一开始圈进来的钱就只有他一开始命的那个东西啊，那剩下的是你们这个。就是下面的你怎么交易，其实跟他有啦，就是那个 roll fee， 就是那个什么版税差一点点而已、啊。有就有，是有，但是你说这个叫粉丝，就叫艺人割韭菜，我就说不过去，因为他一开始就跟你说我比如说我0.3命，或是0.9命，我就只有这些钱啊。那接下来我如果有乖乖的做这个社区的东西，你怎么可以说要割韭菜？对吧？那个逻辑其实不太合理啊。至于你社区的东西有没有价值？我觉得这见仁见智啊。如果我今天是陈09的粉丝，或者我是陈09的朋友，我觉得在里面没有问题啊。对啊，我记得那时候那个谁 ，ACE 的老板，你知道 ACE 老板吗 ？AS 老板，我知道啊。他没有白单，我印象中啦，他没有白单，他是买2个8进去的。我不太确定这个消息，因为那时候他是后来进去的，我不太确定这个消息啊。但是我印象中是这样。如果这么有钱，我也是买2个进去啊。是啊，
是啊，我就是没钱，对。所以我在想说，他们是想要这些艺人是有托底的啦。就是你可能他不想低于0.8啊，我就再收回去，可能再挂卖啊，有要的人才继续买啊。EuroK 感觉是就是让他自由发展，然后他就直接掉下去了。因为我觉得09不是没有在做事，我觉得他其实蛮认真想要经营 Web3 这一块的。问题是他就是社区的赋能，他还是偏向粉丝向，他要做 Alpha 有点难。因为 FOMO Dog 都自身难保了，那你要做粉丝向的东西，就是群体没那么大，就是这又我们上集讲，就是群体没那么大，就是进来的粉丝其实没有你想象的众多。我相信在他的粉丝当中，要拿出1颗以太币的钱的人来加入他的特殊会员人，绝对不在少数。问题是那些人有没有那么多人都懂 NFT， 以及都懂怎么买，那又是另外一回事了。所以这又是我们讲的问题，就是入门的那门槛的问题啊，跟钱没有什么关系啊，对吧？这样这个话题可以吧？好，这个话题我们就是应该没有得罪太多人吧？是说现在就是罗志祥那个，好像现在是目前也有人有争议的，就每个都有争议，但是那个是什么余文乐的，老实说他的 roadmap 也还没出来。他大家很看好他，就是炒一个热度，再加上他本来他是不是有 BAYC 啊？我看过他的钱包，很多个 punk 对啊，对，他真的超有钱他不是超有钱，他是很喜欢玩。其实我讲真的，你说一个 BAYC 对他们这种有钱人来说，也不是真的特别贵。他不是有一个他有3个以上对，所以我的 I mean 就是，其实对于传统金融或真的有钱的人而言，一个 BAYC 现在多少？900万吧，是100颗以太币，900万吧。其实也不是真的，因为还不到一台名车的钱啊。其实我去加入他的，我去后面买回来，是因为我有去看余文乐的那个钱包，我想要干哇，真他妈有钱对，所以因为他也自己在疯狂在扫地板。对，他其实有概念啦，他其实有概念的。而且真的，他脑袋是有东西的，而且他知道这币圈现在在干嘛。他也会收购地板价，他也会打鸡汤，你懂吗？就跟他说，大家不要担心，我未来一定会做事的。什么Azuki 好几个月以后才开始做事，对不对？我们才刚开始而已，你紧张个屁，对不对？对他会打鸡汤，对啊，他会演讲，对，他会在社群公开跟大家宣扬。他有一个 Inside Out 的 YouTube， 你不知道看？对啊，他有做一个系列的那个。那你如果没有做这些动作，很多人在下面惨了，哎呀，我要赔钱了艺人割我大家又开始起哄艺人割我。这就会变这样。但我还是觉得，就是你当初买的人的心态就很奇怪啊，你不觉得吗？就大家只想福利吧，谁不想赚钱？对。但是我对这件事情，我真的就是就像我们 Rich 妈妈道里面，我在提到，就是说，有的人是就只想要做福利，不是赚钱，可是并不是每个项目都可以让你这样福利。有些真的都是讲求社区的赋能，像会员卡这种，尤其像我们现在台湾的项目，都大部分就是走这一种的，那种国际化的那种。就是蓝筹啊，然后讲究什么艺术或是共识那种，真的很少，大部分都讲求这种线下赋能啊，对啊，所以才会跌得这么惨啊。好吧，我们这个话题这样收尾应该还可以，我们应该没有得罪太多人。下一个话题是什么？下一个话题，你不是说你要聊跑步？其实今天跑步也能赚钱 ，OK？群组里面你看群组里面，今天下午的时候就先有人在讨论这个东西，然后又有人会觉得跑步有戏。但其实我们两个我不知道我不知道你的想法，我们想法反而是反过来。我觉得 NFT 社区这种东西的价格没有什么好去质疑的，我反而觉得跑步是死路一条啊，也不是死路一条啊，就是我觉得跑步也能赚钱。如果你现在要入手，你要先衡量一下，你真的晚上会去跑步吗？你平常会运动吗？它有分2种模式，一个是快走，一个是跑步的，都可以赚钱。所以你如果回家就只想要瘫在那边看偶像剧看一些玩游戏，那你这肯定会亏钱啊。然后这个很像去，你们就是没玩过 AC 嘛 ？AC 一开始出来的时候也那个在火的时候也是喷到超高，就一个大回档，你要吃这一段的空间哦，这一段你要自己补起来哦。你在这边买跑步鞋干你在这边开始跑开始赚。
很像那个对不对？你如果有去建工或者是蜗郡注册缴会费，结果你一个月只去一次，那种感觉就像这样，就会赔钱。我那个建工已经半年没有去了，他收我了半年的钱，还钱。我一直忙着频道，然后半年没去了，那些钱都送他。靠腰，不是我跟你说，好，你看我还买了那个哑铃哦，在旁边。我想说啊，算了啦，我剪片的时候顺便举一下好了，有没有浪费钱？有没有？你看，这个就像你的跑步鞋，在我家变成一个 JPG， 对不对？好，我跟你说啦，但是我必须说一件事情，这是我最近的观察，以及昨天你不在的时候，其实我有跟那个 Maruko， 然后还有一个项目方做开会，然后其实我们现在感觉是这个跑步啊，其实它是一个新的风潮，就是它把原本的 GameFi 的模式跟线下的活动做结合，所以它是本来就是它一样是要去买一个 NFT 嘛。然后一样去挖题卖嘛，对不对？只是原本我们以前是玩线上的游戏，它现在改成线下的活动跟你结合，现在变跑步。那所以呢，这我可能不能讲他那个朋友，我等一下录完影我再跟你说，那个朋友他要开的一个线下的活动是什么？好，我假设好游泳，因为你刚好在泳池，我可不可以开个游泳 GameFi？你怎么知道我今天在想什么？我今天打算开发一款睡觉也能赚钱的 NFT。对，好，你先听我讲。那个我先不讲那个，我们就是结束我再跟你说，因为那个跟 Rich 妈妈道可能会做一点结合，然后我们会去投资它一些，我觉得概念还行，但是我的概念我要讲的东西就是说，现在的这一波 GameFi 浪潮开始起来之后，大家可以去注意，就是现在的 GameFi 可能会变成用线下活动，就像你讲，睡觉也可以啊，跑步也可以，但是它的本质还是什么？本质还是 GameFi。那 GameFi 的重点是什么？就是挖题卖。前面人赚钱，对，后面人没进来，这个游戏就死掉。可是这个过程当中，如果它跟线下结合，其实你可以得到乐趣啦。就是你也不能够说你进来就没有赚到钱，没有什么好玩的，因为你还是有那个娱乐过程，只是绝对不可能每个人都赚钱，这是我们一直要讲的。对，你懂意思吗？懂。对啊，所以我昨天。我们又要开发另外一个，也是就是线下的活动结合 GameFi， 我觉得接下来这一波应该会有类似的这些活动。你有没有什么 idea？ 游泳，你刚才说睡觉也不错啊，但睡觉你要怎么记？我打算你睡觉你要怎么记，因为我是一个 App 工程师啊，对不对？他那个就是跑步，他去算你几公里啊，跟你有没有在动，然后给你钱。那我现在你睡觉的时候就按一下睡觉。啊，你要跟我买枕头，对不对？我枕头有稀有等级的，你也可以充装备。对，然后你要睡觉的时候按一下，对，困啊，然后就可以赚钱，对不对？更棒，你根本不用出去跑步，直接赚钱。而且他这个跑步也能赚钱，带起一个歪风，对，之后一定会出一堆东西，对，因为那个 SocialFi 那个之前就有了，就有那个 Potato。你讲到关键了，我昨天说的那个东西，我觉得它也是 SocialFi。它其实跑步本身也是一种 SocialFi， 但是它现在在 Phase 1的时候，其实还是本身是只有 GameFi 的功能。它如果要凑成 SocialFi 的话，就是比如说它真的有到 Phase 2，那个跑步叫什么名字啊？项目叫什么名字？是什么？忘记了，我不知道它怎么念啦。反正我觉得它就有 Phase 2，或者是它 Roadmap 到 2的时候，就是它要脱离这个 GameFi 的形式的时候，它就必须要创一个，比如说跑步社区、跑步平台，然后有外部的这些什么 Nike 进来，就是有点像我们的 Nike App。你知道那个 Nike 跑步的，它也是你跑一跑，然后他就给你炫耀的嘛，对不对？他就会跟你说你跑几公里，对，然后有个 Map， 对，我跑这样几天，然后他就分享到 Social， 对啊，他说哇哦，你好会跑步，对不对？他现在里面也有那个地图功能啊，我有看他们有啊，是不是？那它的没有，它里面有那个地图啊，但是它串流的，因为 SocialFi 重点是用户要多，还有它那个串流的能力啦。但我相信它日本已经打败了 Nike 家了吧？我记得啊，是哦，它那个下载排行已经是很高啊，所以新用户现在是疯狂进来啊，但是大部分人我猜没有区块链概念，还没被割啊，大家看完影片就已经先去买鞋子啊，所以这要注意啊。没有，但是就是他如果要走 SocialFi， 就是变成他要有广告商要进驻啊，然后会员的互动还有留存很重要啊，就跟 Facebook 或是这种 IG 一样啊。但我还没用过，你有用过吗？就是我在考虑要不要介绍一集啦，因为
只要我介绍过的都会崩掉。以前人家叫我去，那怎么跟我有点像？那 B&B Hero， 我看有人已经赚好几天了，Steven， 你去测测看。我测完以后，真的赚很多啊，崩掉。然后我就被骂，干 Steven， 我看你的影片进去了，干也是别人找我说你去测测看啊。所以现在这个跑步也能赚钱，也有人我很担心我去测以后。他又崩掉啊！是第二个人又会说啊，史蒂文，你又害我赔钱了。但是，对不对？我现在很担心。可是你不然你先，还是我们来下载看看，因为我重点是想要看他那个朋友之间的那种关系串联程度。那他才我是觉得还好啦，如果我赔钱我还好，那几万块 OK 啦。如果做一部影片 OK 啦，但是我怕我粉丝因为我的影片看我赚多少钱就去买，然后这又来怪我，但是他本身我又被延上。跑鞋也是有类似就是稀有度那一种东西，不是吗？就也是 GameFi 的模式啊，对啊。而且我白皮书已经看完，它也是普通 GameFi， 对啊，我它也是看一下啦。对，它那个资金从哪里来？从你买跑步鞋的钱分给你。对啊。所以你如果现在已经加入的人，千万不要再复投，你不要听人家欧北共。你想要就挖题卖，先赚先跑 ，OK？ 对啊，先赚先跑。那就是还是 GameFi 的模式啊。你不要再复投了。对啊。你被 B&B Hero 割一次，你被飞船砸过一次，你还想再继续再被割第三次？唯一比较，他不会像 B&B Hero 这样，就是最起码他上过 B 案，有被 KYC 的啦。是不至于被 rug 啦？我觉得不至于被 rug。收购他对不对？我记得是不是是这样？有收购的那个新闻，但这个我不清楚，可能要查一下。所以他背后已经有 B 案在撑腰，至少不会 rug 啦，还不错啊。不会 rug，但是经济模式，你看像 BNX 之前也是砸到剩20啊，但是他最近又回来了，对。但是 GameFi 模式本来就这样，就是没人玩，你没资金进来，很难火，除非他真的有办法去圈到什么天使轮资金进来啊，不然很难啊。所以我觉得本身来讲，这个做一个小结论好，就是我觉得这个跑步它会带起一个新的 GameFi 的浪潮，然后它会有这种线下有点接近于 SocialFi 的这种新的模式出来。可是大家要投资之前，还是要注意说，它本质还是一种 GameFi。如果游戏就是大家突然都不玩的时候，它的币价还是会整个下去，你的收益还是会整个下去，所以你还是有赔钱的风险。OK， 哇，好，下一 round，我最近发现了个新的风潮。就观察到社会心理学那个以前不是我们玩很多线上游戏都是电脑版的，对啊，然后就开始出了很多复刻的什么天堂 N， 什么风之谷 N， 什么叉叉 N， 什么区块链，现在全部从 N 又再延伸变成什么区块链的什么风之谷，区块链什么热血江湖，对不对？找我业配，对，反正现在好像慢慢又在跳另外一波了。我之前玩那个 Defina， 我有介绍过，我现在还在玩啊。它其实也是手游移过来的，它只是把手游的游戏抽卡模式整个移转到那个手机上面，但是它只是多了一个，就是它那个矿池是坐在区块链上面的，然后你代币是从这个区块链上面去做兑换，然后可以赚到钱嘛。可是它游戏还是旧的那个啊，所以其实现在很多游戏都这样啊。我不知道你有接到什么神魔。今天群组里面有在讨论神魔之塔，不是神魔，那是另外一款那个魔神什么东西的那款我以前没有玩，但是它那个后面的大厂是大的，这我有接起来，那之后可能会业配，那我再跟大家说。因为其实这个对于传统游戏公司来讲很好赚啊，因为它其实游戏本身没有成本啊，可是它只是把后面金流改一下，就是你要提领那个币的时候改一下，它就可以再上另外一款。它一样是，所以现在会有更多趋势，就是传统的游戏已经在跨入这个区块链，一堆的游戏已经在魔改一下，又出一款再来敛财，但是你要赚钱可能会赚的非常少。那个厂商不会看，反正你会赚的是非常少。你要注重是游戏体验啊，那个赚钱就像现在那个。以前那个 GameFi 现在也只能赚少。我猜他们从中抽佣应该比较多，因为我们一直跟大家讲说，其实 GameFi 本身就是我做一个流动池，大家投100块进去，那你庄家狗庄他要拿走多少？良心一点拿走10%，那我觉得传统公司有可能一口气给你抽掉30%，他只留70%给你们玩啊。
我当然要看白皮书啦，我这不是很肯定啦，因为你还要去看他当初他在那个私募啊那些什么有的没有的时候，他到底圈了多少钱进来，然后最后他是多少丢出来流动池给你们玩，对。可是如果他传统公司比较贪心一点，他只留70给你玩的话，你就很多人都很会赔钱啊，对啊，没错啦。可是就是游戏体验呐，对啊，他只是让他只是多一个这什么东西？干嘛？这个还要具备？这个啊，这个游戏大厂啊，这个画面好熟悉哦。对啊，这以前的我不知道这之后你今天下午有贴在群组，有一点面熟，但我不知道是什么。他之前在那个 Steam 对吧？那个、Apple Store 上面的很大家的哦，所以你有接到那个业配哦。我最近很多垃圾邮件我都没开我现在最近好懒哦。我现在都在认真弄那个去妈妈道的东西。我最近也推掉一堆。没有，我是直接都不开啊。我金流你懂吗？没有啦，我在思考的未来。不知道，可是你刚才听的那种还行啊，那种大型的还行啊。这种可以啊。暂停一下。因为刚才后面有那个消防车的声音，我把它好继续讲，没关系，这是后置，这也没差。OK， 你刚才讲到哪里？我不知道啊。游戏大厂对，已经慢慢在加入。对，游戏大厂让他们加入，可是没有啦，我们刚才是聊那个啦，就是很多项目我们现在不想接了啦，想要开始办转型的啦，也不是啊，那个转型就没钱嘛。我现在在想说，我要怎么样平衡我的这个频道啊？我是最近一直在弄 Rich 妈妈道的事情啊，所以很多项目我也都没在接啊。然后就工会只有工会那边丢过来，我会想看一下这样子而已啊。不然我是那个不是重点啊，那个好无聊。什么好无聊？你频道转型我在发现另外一个趋势，就是现在一定。自从上次那个跨链的那个 NFT，Free Mint 现在越来越流行了。我在猜以后一定很多这种 Free Mint， 就是一些大的 NFT 直接0块钱让你去 Mint，然后出来搞事。那他 Free Mint， 我知道之前有一个那种 Free Mint， 然后他要让你去升级嘛，可是你升级还是要花钱啊。对啊，你升级还是要花钱啊，那个没有意义啊，那只是就类似注册而已啊。你要赚钱，还是要？他只是换一种形式来收。他已经升到0.6、0.7 ETH， 然后还提供跨链。虽然那个跨链，我们看完应该还好啊。那你想跨，我也让你跨。什么项目啊？我知道之前有一个什么 Free Mint， 然后升级要花钱的那个，然后合体。这最近是一个白色的那个鬼的 NFT 啊，反正它就是标榜可以跨链，就是你可以一直跨什么 ETH 跨。那个 BSC、ERC 跨就反正他那几条链可以跨来跨去，他就是把你原本链烧掉，在那边创出来。反正你想跨就一直烧，就你想让这 NFT 在哪里，就可以在哪边这样子，好像是这样子啊。然后呢，它整体的游戏赋能是什么？听起来没什么特色啊，没有太吸引我。就是 NFT 啊。那听起来没什么太吸引我的东西，干嘛开这个话题啦？这让我很难很难聊啊！对啊，坤宏把这边卡掉了。好，这个话题，那你还不如继续聊我们刚才说要怎么转型呢？那继续好。那你告诉我你要怎么转型？你现在不是这不用拍，这段太难笑，要继续放着好不好？大家会快转过去好不好？想说你在讲这个干嘛？不是啊，是有那个粉丝来问我说，为什么我那个频道介绍一些垃圾项目啊？他比较想要那个极乐世界跟Monkey Kingdom 的那个白名单啊 ，Monkey Kingdom 今天工会有来问好像他们要统一去要然后极乐世界是之前有点小误会，所以我们没接到啦。对，就是 Dev 那边有点就是可能太晚了，然后我们那时候又很忙，我那时候也没注意到极乐世界那么好，因为我看他们好像有要去要。对，后面就没有去啊。对，就有一点小误会啦。反正今天有粉丝问我，所以我就跑去问干啊，然后他那边他写那个合作已经关闭了，你说所以我也要不到。对啊。然后 Monkey Kingdom 好像有要去帮我们要吧，就是用工会的形式去要，因为今天 Dev 有问我，他有在处理啦。然后你刚才说我今天也有人，我今天不是发那个 BX 吗？
你不是说你要说顶峰？好，等一下再说。那个冰 X 有人在下面留说，就是我最近都一直在讲业配，但我想说冰 X 又不是业配，冰 X 是跟大家说那是我们自己掏钱出来给大家抽奖，所以赶快去注册用一用。而且那个团队就是团队基本上大家很大方啊，都会一直拿东西出来抽奖。好，然后就是对啊，我们抽一抽啊，他们也拿出来东西抽啊，那也不是我们叫他们拿出来抽的啊。有啦，我们最近可能会尽量减少一些，可是我说实在话，有时候是大家要求我，他们想要那个白单，然后我如果要给大家抽那个白单，我又非得做影片来就是搪塞这个项目方。对啊，对，就是有时候不是，其实我没有拿一位，有时候不一定有拿一位。如果我主动去要白单的话，就是我要免费给他拍。对。但我又挤不出这种时间，我又不是全职，我就要花时间去挤出影片，然后帮他介绍，然后拿白单，对，然后我没赚钱，他赚钱啊。如果这个项目烂掉，我被骂，他们也被骂，对你有点吃力不讨好啊。因为之前有几个项目有 rug 那个什么蜥蜴哦，那个也是人家问我说可不可以去拿的，然后那个我好像也没有钱，就是有几个项目都是这样啊，就是他们来问我，然后。说这个可不可以叫我去帮他们要？然后我如果去要，对方那个项目方一定会叫我至少要拍个什么3-5分钟的短片啊。结果拍了之后，他们就像你讲的，他如果他跑了或是他烂掉，然后还要怪我，因为可能我抽10个人出来，只有1个人是他真的想要的，或者是谁这样子，或甚至他根本也没抽到啊。但是问题是有去命的那些人，那10个人可能会就靠邀我说为什么介绍这个项目？可是有时候我就想说是服务粉丝，因为对我们也没什么成本啊。就是时间成本啊，所以你说到底要不要拍？我在想说要不要学 Wilson 一样，他那个前面开头现在变超长他说这不含投资建议，如果你要抽这个白单还是要买这个的话，你必须要先研究10个小时以上 ，OK， 然后再来买这个，不然你等一下怪我可不负责。不是。啊！但是这个提醒了也没用，人家骂你还是骂你啊！他们就你介绍的啊，我介绍，可是他到底有没有在看影片啊？其实我觉得他们有些人没在看影片啊，因为我们现在观看时长都不长。我现在观看时长那种业配那种比较明显，到3成多。你诱惑我去买，你诱惑。这傻小不是吧？啊！今天也有人私讯我说，你是不是在诱惑我去干嘛？干嘛？就是你是不是在诱惑观众去买其中的项目？哪一个？就是我不知道，他只是在暗示我说，Steven 你是不是在做这种事情？我说，我很大方哦，我业配直接在 Discord 那边会说，我这个业配哦，分钱哦，对不对？对，我都直接跟大家说，对，你其实做的比我更好。他觉得是我们在诱惑人家，想诓人家的钱，想割人家韭菜。其实你在那个 Red Can 那个做的比我更好，我觉得你这件事情蛮我像我是没有把它制度化，我有在分，可是我没有就是把它像你这样制度化。我觉得你这个 Red Can 蛮厉害的，虽然每次都在靠腰说你是在拿 Red Can 来割我们韭菜，但是我觉得你在这件事算是做的还蛮成熟的啦，商业吹捧。OK， 好，下一题。对啊，没有我还没讲完啊，所以这件事情很无解啊，不是你告诉我们要怎么办？我不知道啊，我现在就在一直思考这件事啊。有时候因为一直有观众来靠邀我。你看，像 Poker Shed， 我们就一直都没接啊，他这到处追杀我们呢。其实真的可以赚钱啊！我就跟你说，你钱切了，一定可以赚钱。可以的，还是可以啦。他一开始跟我说是我给你50U， 你帮我拍支影片。现在他拿你赚到的钱拿来给我说，我现在给你500U， 你帮我拍一支影片，那个价码已经开始飙升了哦。他好像现在你如果继续在玩，他后面会给我什么2000U 来拍一支影片，你信不信？他拿你赚到的钱来告我，对不对？他来找我业配，你懂吗？可是有啊，可是他很烦啊，像这个我们就一直不接啊。其实真的有很多项目是被我们淘汰掉了，说实在话。他这个Poker Shed他一直在每天都干，他真的很烦他今天还去先锋公可以玩啊，可以玩啊。对啊，好啦，可以玩啊，前期的人都可以赚到钱啊。你看你是最后一只老鼠嘛，对不对？看你要不要玩啊。对啊，但跑步
好，又讲到岳布克，我真的觉得他好像一直追，我刚刚他的 DC 一直在推、我真的觉得他那边很可怕、小心哦。哎呀，我觉得我怕他到时候那个跑步如果跌下来之后他会身败名裂，也没有啦，没那么夸张，顶多就是弱的跟我们一样下场。对啊，原本涨到那个4块钱吧 ，GNT 现在跌到2.2块钱，是啊，还是对啊，就是开始挖地卖啊，而且你有我是没看他的白皮书，他有私募解锁之类的东西吗？有吗？他说是那个5%是给项目方啊，好像是5%，就是所应该是以你赚到钱还是有5%一直跑去项目方那边。哦，所以你说项目方他有一些存底，可能可以重新拉盘之类的。拉的话，我觉得拉不起来啊，我从来没有看到一个 GameFi 可以拉起来过。我也觉得很难。你如果下去就死，对你负向循环之后，因为你在外流通的 token 太多的时候，基本上你要有够多的 EU 或 BNB 本位的东西去把那些类似已经浮游在外面的那些 token 上面 ，GNT 这些 token 上面去给拉回来，重新再创一个更深的矿池，你要需要更多的钱啊，很难呐、很难，非常难，非常难，非常难，救不起来，很难、没救，除非他真的开一个项目更好。对，没错，你说的没错，就是我就干脆把，因为这是土狗逛玩法、所以这还是 DeFi 的东西啊，就 DeFi 土狗逛、就会变成飞船2啊，飞船2有没有人赚钱？有，对不对？群主那个马鲁牛狗昨天说他赚钱的，马鲁狗说他昨天5000变1万，对啊，对啊，群主有人赚钱啊，你敢不敢上？你不敢上，人家上哦。不过真的最近我 DC 又开始热起来了，跟 Rich 妈妈倒没有关系，就是 GameFi 的东西大家开始又回来啦，又开始聊啦。有啦，那个跑步也能赚钱，也有吸一些人回来啊，算是不错啦。新的人呐、有啦，给 game 啦。我是怕他们再被割啦。心态应该比较健康了吧？不健康，因为没人教啊。因为我看，可是我觉得教学就是他们有一点，我说现在很多人教的超仔细耶，就是他教你如何从台币入金，然后到买到鞋子开始跑，就停了。他们也没说你要跑多久。而且他还完整攻略说，哦，真的很像在玩游戏。如果你以游戏角度或健康角度去玩这个游戏，是很棒的。不管他以后会不会赚钱，你都是赚到了一个健康，对不对？钱什么那个还好嘛，对不对？可是那个没有办法用什么，就像之前那个 Pokemon 不是都有那种 GPS 可以？他会刷你的 GPS 加你的跑步啊，因为那个你说 iPhone 里面弄很死是不是？他也知道你跑几步啊。哦 ，GPS 加跑步计数器，他就做起来。这个东西我也用得出来啊。所以他做的很死，你很难作弊就对了。对啊，他很难作弊啊，你作弊他就给你 ban 掉。OK，因为我记得之前那个不是什么 Pokemon 的时候，很多人都会跳点吗？空中飞人啊。对啊。我想说这个没办法，因为他可能有多那个就是那个加速规的东西在手机里面，所以他要去测那个东西，可能这个就很难作弊，是不是？应该是。好像可以 ，Angel 可以作弊啊 ，iOS 不行啊。我不知道啊，我问你啊，因为这比较偏硬体的东西吧。不行啊，除非你越狱啊，但是很少人会啦。反正这个很无聊啦，这个对啊，就是这样。好，下一题。下一题，30几分钟了啦，可以了啦。剩几分钟了吗？那现在总结，我们今天聊什么？我们今天聊超多本来一些都不想聊的，一开始社区那个就讲了快20分钟了，我们今天讲快40分钟了。然后你对啊，那个跑步又讲啦忍者你要聊吗？哦，忍者那个他最后处理是，要说一次上次的那个 PTT 又有人发一篇文，除了之前3文那篇，就他说忍者拿那个他们的钱去买了那个公 S 嘛，然后社群没在经营一天讯息量也很少这样子，那我是公道伯，我虽然没有那个 NFT， 所以我进去看不到什么资讯，我不知道他有没有在一直 po 那些阿法资讯啊，所以我只能看到普通的资讯，是真的是没什么人在聊天呐，就是里面很冷清呐，所以他们最后那个有人去资讯那个 PTT 那个人说要告他，我是不知道是谁要去告他然后他就害怕，他就删文，然后就有第二个人。他要发出一个 PTT 那个我梦到什么事情，我知道，我梦到了某忍者干嘛？然后
就也是说一样的事情啊。他最后的做法是说，退还给你 Mint 的钱、对啊，他就是原价退回啊。我觉得这点还行啊，还算不错啦，就是及时止血啊。你退钱出来，大家没屁话讲。虽然说，因为他已经办实名了啦，大家知道他是谁啦。啊，你如果是比较无良的跑了你就追不回来了，对啊。啊，但是他不是跟你说他也无奈吗？就是说大家都不聊天，可是我觉得这也是他的责任啊。就是你丢出来的阿法讯息不够让整个社群经营起来，我也不知道、欸。我觉得他缺乏是那个 Peter 那样的人才啊。Peter 就是疯狂 ，Peter 啊，就是在那个也是在聊 NFT 的啊。Peter Wang 那个吗？对啊，他真的很认真在做这个他每天都 po 一堆对啊，一天3-4更那个影片速度。那你说影片哦，我知道 Peter Wang 啊，没有他群主也很热络啊，就是他真的很认真在做这个。那他是不是有我很欣赏他啦。他有团队吗？他现在可以帮他业配一下，他最近好像也要发那个 NFT 在招募还在筹办吧。我的意思是说，他是自己做还是他有团队在做？不然你他妈自己做，哇他妈那他很猛他很强，只有一个人。哇，那他真的全职做就对了。我在想说呢，阿法群应该要像他一样，就是有点癫狂，就是很疯狂的做这种事情，你懂吗？就哇，我疯狂投入这件事，一直疯狂分享这样子。哦，好吧，我认为的那个阿法群应该是这样子啦。可是我觉得这种事情，你就算不是一个人很癫狂，你可以一群人很癫狂啊。就是你有团队，我跟你说，你没有钱，你就靠不拢那些人啊。谁要免费帮你做这么多事啊？是没错啦。那算了，我觉得又回到一开始的话题，就是阿法群这件事情，到底谁能够多？就哪有那么多阿法群啊？就是大家想要进阿法群，是因为想要赚钱。我现在还是看到很多阿法群啊，但是我是不知道他们有没有赚钱。我真的也不知道。对啊，我真的也不知道。就你买那个那么贵。我最近有看到一个大概0.78 ETH 吧，我也很想买啊。我想说，我买来会不会赚大钱啦？讲名字啦，不讲名字 OK。然后进去的话，我又担心，我赚不回这个0.78 ETH， 就心态就会有点崩的，我是不是亏钱了？对啊，大概是这个想法。我猜他们都是这个想法。讲名字啦，讲名字哦。自己 Google 0.78 ETH， 我哪知道？他现在价格早就不是这个价格了，好不好？超损啦，不敢讲。这是什么？我等一下回放，或者是大家知道的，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好啊，你知道在下面留言啊，你再嘴型再一次。我没有嘴他啦，我是说我的心态会是这样子啊，就很贵，但是我不知道我能不能赚回来。好啦。差不多了，今天讲了40分钟了。好啦，结论就是那个艺人又要再结论一次啦。反正这次就聊了那个艺人为什么那个一直往下跌啊？对啊，然后跟 GameFi 啊，跟一些新的 GameFi 形态啦 ，SocialFi 啦，我觉得会比较像 SocialFi 的东西啦。SocialFi，OK，Move to Earn， 然后跟最后这个忍者事件这样子落幕，反正就退款嘛。然后我去他群组。他们也说，其实这个不是忍者那个项目、他们好像在 AMA， 等一下要不要去？他昨天好像有约我。好，我们等一下再去闹一下。好了，我没差。好了，现在就是这样子。好，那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这次的画质跟那个应该变顺很多。然后 Apple Podcast 记得给我们5星好评，并且留言，好不好？好，那我们下次见，拜拜。